同自我冷汗子拼出一身痴，流汗血尽赤心追寻大意义，生命作赌注留下了英雄故事，忧患见骨气昂步顾盼似醒狮，冲刺欢迎收睇警讯Kevin 啊，新一輯嘅《堅哥點醒你》將會喺今集嘅警訊節目入邊再一次同大家見面啦。而上一輯咧就透過堅哥一家嘅日常生活，帶出提防電話騙案嘅主題，希望提醒各位市民一定要小心呢類型嘅騙案手法。冇錯啦，而新一輯嘅主題就係道路安全注意事項。至於今集所播放嘅《堅哥點醒你之交通篇》，堅哥就會同大家講下同行人息息相關嘅過馬路問題，就係捐車啦。道路安全一向是警务处处长首要行动项目之一。在过去几年，每年都有大约20,000人在道路上因为交通事故而受伤的。当中部分人士更加引致身体严重伤残甚至死亡。这些悲剧绝大部分都是可以避免的。在未来每一个月一集的《堅哥點醒你》交通篇，我们会跟大家介绍一些不同的安全小貼士，希望可以提高大家道路安全意識。你好啊，喂，警訊堅哥，問你少少問題啊。嗱，呢度有幅圖啊，依個男人喺兩架車中間嗰度捐出嚟過馬路，我哋俗稱叫咩咧？捐車罅。捐車罅嘅後果係會發生啲咩事㗎？被車撞，可能會造成車禍咯。咁如果正確方法應該點樣做咧？正確方法啊，喺紅綠燈過馬路啦。斑马线啦，同埋红绿灯啦，人行天桥嗰啲咯，隧道就 OK 啊。留意四周睇下冇车冇车先好过马路啊，知唔知啊？阿爷，头先间酒楼好唔好食啊？哇，认真好嘢，啲虾饺啊，又大只喎，又好食喎。啊，孙女啊，你真系冇介绍错噶。阿爷中意食嘅话，下星期再带你同你食啊。好啊好啊，系咧，话时话啦，点解你又唔带埋你男朋友一齐嚟啊？我男朋友翻工時間唔穩定啊，咁難得我今日放假，咪約你飲茶咯。下次啊，記得叫埋你爸爸同埋你男朋友一齊嚟，人多先係多啲嘢食啊嘛。我男朋友咧就可以約嚟下次同你飲茶，至於老豆就唔好啦，你知佢幾唔中意我男朋友噶啦。你阿爸啊，成世人啊都係咁市侩嘅，啊揀女婿啫嘛，你中意咪啱啦，係嘛？都要揀個有錢嘅，真係下次要話佢先得噶啦。係咧，阿孫女啊，我要去洗手間先。好啊，好啊，我喺度等你啊。啊！孫女走咗邊度啦？哎呀，冇帶電添，死火啦！啊，等我走去揾下佢先，睇下佢走邊度。咦？阿爺咧？
对女啊？阿爸，头先啊，出门口唔记得带锁匙啊，你家边度啊？我头先同阿爷去饮茶啊，跟住阿爷话要去厕所，咁我又去厕所啦，跟住出嚟见唔到佢，打电话又唔通啊，我惊佢撞我失路啊！你唔好紧张住，你家边度啊？我过埋嚟同你一齐揾啦。你冇事啊嘛，好彩人拉住你咋，唔系真系撞到你啦。唔好意思啊，呢位先生。阿爸，你做乜咁样过马路噶？知唔知咁样过马路好危险噶？阿爷，你有冇事啊？啊，冇事冇事，吓亲我啦！做乜咁样过马路啊？我正见仙女你喺嗰度啊嘛，咁我咪过去咯。阿爸，你吓死我啦！如果你不遵守交通規則過馬路的話，例如好像剛才那樣端車罅過馬路，除了危險之外還會觸犯這個交通法例的，最高是罰款2000元的，知不知道？明白了，以後我都不會這樣了。等我堅哥點醒你了，大家要記住觀察安全先行動，除了要遵守交通規則之外，在過馬路之前都要留意一下路面的情況，在安全的情況之下才好過馬路。老豆啊，阿爺應該都有嚇親的，我們一起回家吧。嗯，好啊，阿爺去回家吧。Kevin 啊，在今個月的9號和10號一連兩日在香港將會有國際的盛事舉行。沒錯，我知道你所說的一定是在中區舉行的2019香港電動方程式大賽。沒錯，相信到時將會有大批的市民去到現場觀賞賽事，車迷除了欣賞這麼精彩的賽事之餘，一定要小心在人多擠迫的環境之下自身的安全。除了注意安全，大家亦都要留意比賽當日在場地附近一帶的特別交通安排。2019年電動方程式大賽又回到香港了。今季的賽事無論在賽道上還是賽道外都加入了一些新的元素，相信大家都熱切期待的了。不過跟以往一樣，無論你是會去到現場欣賞賽事，還還是去到中環海濱一帶，有些事情是要注意的。電動方程式香港站將會在2019年3月9日至3月10日在港島中環一帶舉行。為了配合賽事的舉行，大會將會在3月9日凌晨1點15分去到3月11日早上5點15分分階段封路。屆時文耀街、文光街、文祥街、龍和道將會部分封閉，而耀星街將會全部封閉。封路期間，地面上的行人路、行人過路處及行車線亦都將會封閉。警方呼籲前往中環及金鐘一帶駕駛人士使用告示打道、金鐘道及干諾道中一帶的地面道路，而來往港島東區及西區一帶駕駛人士可以利用中環灣仔繞道。另外，為了保障車手及觀眾的安全，大會將會沿著賽道安裝預製的混凝土安全護欄。有關賽事的臨時交通安排，請留意運輸署的交通公告及大會網頁。警方提醒各位駕駛人士，在封路期間，附近的泊車位置亦都將會被封閉，屆時所有在中環海濱一帶的違泊車輛將會被票控及被拖走而不予警告。除了交通上面的安排外，警方亦都會在賽事舉行期間在中環碼頭一帶實施人群管制措施，以確保公共安全及公共秩序。已經購買門票入場觀賞賽事的市民，請使用中環九號碼頭、天馬公園及愛丁堡廣場的出入口進入比賽場地。另外，由於部分路段封閉，地面的行人過路設施將會停止使用，市民可以利用文耀街天橋前往中環碼頭一帶。龍和道兩邊的行人路亦都會被封閉，市民可以使用干諾道中和中西區海濱長廊往返愛丁堡廣場。
政府总部及天马公园范围。为了确保赛事能够有秩序及安全地进行，警方呼吁市民切勿在天桥及赛道附近一带观赏赛事，以免造成阻塞或者危险。大会方面亦都会在赛道及天桥范围设置大型布幕，防止市民过度聚集。市民亦都切勿在危险位置观赏赛事，以保障自身及他人的安全。除此之外，为了确保赛事能够顺利举行，市民亦都不能够在场地上空施放无人机进行航拍。根据香港法例第448C章，1995年飞航香港令列明，任何人士不得因鲁莽或疏忽操作无人机而危害他人及财产安全。过往赛事曾经有市民因为违反上述条例而被检控及定罪。警方提醒市民，违反上述条例一经定罪，最高可处罚款及监禁2年。呢一节嘅节目时间又差唔多，下一节翻嚟同样会讲赛车，不过就系非法赛车呢一个问题。下一节见啦。